虽然是假日，但济爱心志工自动自发，拢来参加小北仔慈善基金会对爱心发票的活动。一寡伫咧岛顶坐敢若山的发票，拢是台南在地知名企业小北仔百货对全台各地店面所收集来的。伫咧经由爱心志工一张一张依照数字分类，小心核对得奖的号码，而且全程录影，公开透明。这一天也举办了授奖典礼，场面温馨。我在此感谢小北百货出钱出力留出场地来成立小北慈善基金会，并且号召我这群20个人的义工一起付出我们对社会弱势的关怀和爱心。按政府为主的资源呢，事实讲无够，伫社会有真多弱势家己爱去关心，家己爱去关怀小北仔基金会弥补这个空白让我们的社会能够更加安定、更加幸福、更加快乐。秉持着处之社会、用伫社会精神，小北仔慈善基金会志工部另外阁成立了访视部，会主动去找找需要帮助的困苦家庭，希望用满满的爱心来温暖社会。台南新闻网采访报道。夏日狂欢超多优惠，每月888表120枚，享2年炫彩高画质套餐，再送1000元购物金。快打电话找 BB， 假日中场服务也可预约登记哦。